指向，成为我们安全合作的典范。就像一个孩子长大，成为独当一面的人一样，现在大纲计划已经可以信心满满的自行营运了。高雄海关的同仁如此辛劳的执行大纲计划，在第一线检测抵达港口的货柜，到目前为止已经将数百件遭到辐射污染的物资退运，以确保人民的生活更健康。台湾和全球供应链的运作更安全，并且深化在地核辐射的监测能力，强化美台共同打击核扩散的能量。另外，大纲计划也有助吸引外资来高雄，并且让国际全运业的营运和投资获得多一重保障。相信这是在座各位先进有目共睹的。对的，这个吞吐量也非常的大，所以美方就选择我们高雄港列为优先合作的这个对象，并由这个台美双方的代表在2016年的5月25日来完整签署台美的大港倡议了解备忘录。那我国是由我们财政部来主办，那高雄关务署的高雄官接下这样的任务，来跟美方共同合作来推动，还有来执行这项的计划。那这个计划当中，刚刚大家都看过简报，总共设置有38座的门式的这个辐射的侦测器，还有2座的同位式的这个门式的侦测器。那这个在2010年的时候完成，那这个完成之后是在整个亚洲里面算是最大的。那